专业推介，叱咤十大，第三位。上年创作人音乐会当中，在后台见到许志安，当时许志安要到台上面演绎另一个歌手的歌曲，当他临出场的时候，他突然之间捉住我的手，用一个到而家我仲好记得的眼神望住我，他说：我出去唱了，听啊！我唔知点答，我话哦。咁我当然啦，好留心去听佢嗰晚演出。嗰晚佢将嗰首歌唱得非常之好，演绎得可以话系无懈可击。我又睇住佢唱歌嘅时候，我终于明白到点解佢要咁紧张。一个全心全意唱好每一首歌嘅好歌手，许志安，兰丽。兰丽作曲填词李俊一，编曲监制陈辉阳。主唱許志安，在這裡很多謝商台一直以來對我支持，多謝正東唱片公司，以及多謝作曲作詞的李俊一，以及再一次多謝陳輝陽，是你將這首歌送給我。暗地里等下去，宁可让步，不可对你束缚，眼泪也流干，让你可解渴，甚至输出我血液，无惧彼此死，愿可做你脚下那堆烂泥，来守护总是这种烂泥，能滋润你，耗尽每分，让你热一阵。愿可下世再做这花下泥，来守护你，我愿意躺在最。这种烂泥，能亲。